在这里，首先感谢全联的兄弟们给我这一个平台，向我给我女朋友求婚。方程，有一些话想对你说。这辈子遇见你是我一辈子最幸运的事，因为职业的原因没有给你太多时间的陪伴，在这里给你说声对不起。再次我觉得很荣幸能找到一个你这样的女朋友，像一个合格的军嫂一样。在这里我不敢给你太多的承诺，因为承诺多了我怕实现不了，我只能用爱你在以后的路上成长，用我自己最大的能力去建筑给你的幸福，给你一个最温暖的港湾。商城，我想成为你的丈夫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嫁给他。行了行了，谢谢所有的战友们。好好。